高雄市议会定期会重头戏，市政总质询今天登场，市议员简焕宗和其他民进党籍市议员一起联合质询，针对韩市长是否参选2020总统大位，恐怕将辜负89万高雄市民的期待，以及1999市民专线的案件暴增，认为现在的市府团队螺丝松了，需要上紧发条。五位市议员一起站上质询台，简焕宗议员一开口就针对韩市长是否参选2020年总统大选，要求韩市长表态。其实，在这两个月以来，整个社会、整个高雄，大家讨论的竟然不是高雄市政的问题，而是韩国瑜市长要不要选总统。万一国民党初选你出现的话，党提名了你。你会不会参选？你会不会代职参选？我们俩关切都是一样的担心，希望高雄未来越来越好啊。那目前您所提的都是假设性。我在最近那个四点声明的第四点讲得非常的清楚。我身为国民党的党员，尊重国民党中央，如此而已。韩市长除了再度强调目前以高雄为重，未来的假设性问题不予评论之外，也说明他是国民党员，尊重党中央的决定。简焕宗则举例，过去前新北市长朱立伦也有请假代职参选的潜力，但是韩市长才上任四个月就频频出访请假，质疑他到底有多少时间关心市政。市议员并且列出高雄市政府公布的1999市民电话，今年一到三月的统计数字，询问市长是否关心市民的案件，如果有，应该会发现通报案件暴增，显示基层各种问题期待被解决，批评市府团队的螺丝很松散。最近这四个月来，市民朋友重视的问题是什么？哪个局处被反映的问题比较多？这个资料有没有在你的手上？我们这个一定每个月都有分析报告，这个不用担心。没有看过吧？好，我会知道综合的宏观的一些讯息。那你觉得这四个月来市民朋友反映最多的问题是什么？我想我现在没有办法，我请相关的会。好，那我们请联考会。我觉得市长可能就外务太多，然后心不在高雄。哦，那所以说，我会觉得基本的市政的问题他都不那么清楚。好，那我会觉得还是，民意代表跟参选的公职哦，必须要一个诚信的问题。民众一票一票投给你，你必须要跟民众之间要有一个承诺契约的关系在，他们信任你才支持你。议员认为，韩市长上任后不断被2020总统大选话题围绕，根本无心市政议题，包括车祸案件、空气污染和公园环境等议题，这些最基层的心声都看不到韩市长的具体政策。对此，市长表示已经排定相关单位进行专案报告以及改善方法。他最关心的就是治安和妇幼安全问题，希望保障市民的生活安全。港都新闻张世明、黄兰君采访报道。